质疑刹车清洗剂，理解刹车清洗剂，爱上刹车清洗剂。我用它不是因为价格实惠，也不是因为喷射距离远，纯粹是喷上去不用费劲刷洗，刹车盘粉尘，刹车片油泥直接瓦解，冲洗干净，刹车手感稳定无刺耳。尤其是每次骑行刹车出现刺耳异响的时候，我第一个想到就是它。你只需对着刹车盘、刹车皮表面喷洗，它就能快速溶解各种污渍，温和配方，不腐蚀，不伤刹车片材质，也不会影响原有刹车效果。讨厌的烦人噪音也没有了。冲洗完毕，刹车盘干净透亮，长期养护刹车制动状态。家里有摩托车、电动车、汽车的都能通用，纯3瓶，性价比最高。这优惠不是天天都有的。